北约是一个以美国为首的军事经济联盟，作为老大哥的美国，实则就是领着一群小弟在抢夺底盘，看谁不顺眼，或者你比较有钱，那好吧，咱们一起群殴他，就比如伊拉克。不过最近发生的事情让这个小团体产生了一些不大不小的矛盾，美国公然制裁了土耳其的两名外长，这让土耳其大感屈辱。土耳其的内政可不是你美国说的算的，虽然曾经和你一起打天下，但是触碰我的利益，即便是美国也不行。所以土耳其出动大批士兵，包围了美国自土耳其境内的军事基地，可能美国事先已经有预感了，所以提前撤走了大量的战斗机。但是对于一个庞大的军事基地而言，短时间之内是没有任何办法完全搬空的。所以留下了大约2000多名美国大兵和一些战斗武器，这成为了土耳其的一个重要砝码。